大家好，我是鸟叔。今天我又来到了美国的一个汽车尾气检测站。这个 emission 就是尾气检测的意思。基本上来说，大部分人的车每年要做一次。这期节目就跟大家聊一聊美国是怎样通过尾气检测来管理它的车辆的。其实美国有很多车是可以豁免，不需要做尾气检测的。其中第一类当然就是电动汽车，因为电动汽车不产生尾气，所以自然不需要检测。像国内一样，在美国，如果你买的是新车，它会给到5到7年的免尾气检测。但是美国有一个和中国特别不同的地方，就是美国很多的老爷车，或者是它的车龄超过25年或者30年以上的车，是不需要做尾气检测的。国内对于车辆超过一定年限，好像是有报废的规定，而美国没有。正因为这样，所以美国会有很多人开老爷车或者是收藏老爷车。你在很多大的城市都会看到专业的展示这些老爷车的车行，他们其实专门是为发烧友准备的。在美国，柴油车是可以豁免尾气检测的。因为美国大量的卡车或者是皮卡或者是其他的车辆都有柴油车。那么柴油车相对来说比汽油车可能更环保。而此外，美国的大部分的州对于摩托车是不需要做尾气检测的。本身在美国，摩托车的保有量就不多，大部分的人骑摩托车都是那些飞车党，就是对骑摩托车特别发烧的那些人群，所以它不是主流。在美国，加州是对尾气检测最严格的一个州，也是因为加州可能特别提倡环保吧。因此我们看到很多美国的新能源车的发源地都是在加州。和加州给的很多的优惠政策也有关，当然还有一个很重要的原因，就是加州的油费好像比其他地方都要贵，因为加州的汽油是加了很高的汽油消费税。比如说我们在东部的时候，当它的油价是2块到3块美元一加仑的时候，那么在加州的油有可能就是4到6美元一加仑，几乎有时候会翻1倍。这也使得加州人特别愿意买新能源车，因为买新能源车它只是充电的费用，他们开车的成本就会大大的降低。在加州，我有朋友是开那种大皮卡的，那皮卡的油箱呢特别大，一般情况下他们的油箱是在30加仑到50加仑之间。如果按照4块多一加仑的话，那么加一次油的费用最少是在100多到200美元之间。当然也不是所有美国的州都需要做尾气检测，其中有一些